这里面是你所有的身份证件，我都放在这袋子里了。家里的药我也分了一下，你平时爱感冒，原来都是我给你冲的。这以后自己吃的时候，你注意着点儿，一天三次，每次一袋儿。 肠胃药我也给你装了点儿，你这一年也用不上两三回，但是有备无患嘛。你看看卧室里边那些床单被罩，哪些你需要拿走的？ 我买新的，这些洗发水，还有护发素，我给你装好了。你不就喜欢这气味吗？你带走吧。 我不要你留着吧。还有这些招财猫，这些都是咱俩之前出去玩的时候买的。你看你喜欢哪些？太沉，回头我给你快递。哦，对了，这。 那天，在床底下找东西，结果就扫出来一堆耳塞。你看看还能凑成多少吗？你别翻了，我就拿这包证件走就行，其他你都留着。小琴，让你对婚姻、对我失望了。故事在每天发生，刻进岁月的年轮，一圈圈回忆拉扯着我。 生活它可不可能永远爱情的口吻？遇见你，我一直忙着。谢谢你。没所有。